谁到这了，你跟我说，我给你弄点冰镇可乐喝。我把可乐放在这啊，想喝的话自己拿啊，就放在这里。我今天还住一晚上，然后等明天回。我把可乐都架这儿了，让它冰镇一下。看到没？门把手全冻住了。看一下这风，风一大，这一冷，哇操！看到没？你看人家火锅都开始搞了。小时候冻耳朵就是这种感觉。哇，外面我跟你说，2分钟都待不住啊！怎么样？下来吃吧。我不吃，我不吃。我是懒得下去取碗，知道没？我要拿个碗，我在上，人家给我挖一点。很多人问说是你上厕所啥的，上厕所这不就马桶吗？这个就是马桶呀，是吧？能大能小的无所谓啊，你自己还嫌弃自己吗？这么冷的天，你在外面尿个尿都得拿一个棒槌在那一边尿一边敲的。还有啥讲啥。来这看这雪，厚不厚？冻住了。就在车里，哎，煮点泡面一吃。这就是韩国棒子跟小日子就喜欢这样搞，一切以人舒服为主，是吧？科维亚的卫衣，还要啥自行车呢？我还泡了个第2碗，洗碗。我的可乐都冻成冰沙了，看到没？这雪还不大吗？我靠，这雪就挺大的呀！18的电，12个小时，就暖气一直开啊，一直开暖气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再用个4天，并没有变小，而是越下越大。成天问呢，几个菜？2个菜，2个菜和这样。心里装着许多的愁，心里装着许多的愁，却又不知道对谁开